这两个小的看来得给它捡回去，不能放在外面。已经飞不高了，羽毛湿透了。又冻又饿，身上已经被雨淋湿透了。好在被我及时发现了。看到我喂吃的，全部都出来了。刚刚还在树上不下来。看我给这两个小的喂吃的，他们两个又飞过来了，已经自己会吃了。这两只大的基本上已经不用我喂了。看这两个小的，雨下的太大了，一会儿身上已经湿透了，看来我们得人工干预救助一下他们。等一下给他们两个放进保温箱里面。还想着飞，已经飞不动了，冻得发抖。我已经给他们喂饱了。来，过来。看着，还有一个钻哪里去了？雨下大了，它本能的找地方避雨。咦，刚在这儿飞了一下，钻到哪儿去了？你看，羽毛湿透了，它往这个石缝里面钻。哎呦！哎呀，这个雨下的，你别说这小鸟，连这大鹅身上的羽毛都淋湿透了。给它们暖了一会儿之后，这两个小的状态好多了。两个大的我给它放了食物，这两个已经自己会吃了，我们基本上不用管它们了。它居然和松鸦在一起，没有啄它。你看这好能飞，雨实在是太大了，它还知道躲在屋檐下。好，你也去吧，这里是安全的，在这里淋不到雨，就让他们在这玩吧。想接面包虫盖子，结果被盖子卡住了，差点嘴巴就出不来了。来，再过来。这家伙它是自己能打开的，厉害了，一下就被它揭开了。哎，你给我往哪儿叼？来，还给我。嘿，完了，被它叼着直接飞了。看来我们只有用面包虫跟它换了。来，过来，过来。来，给你吃肉了，把盖子还给我。快过来。哎，这个家伙，他怕我再盖上，直接给他叼跑了。这家伙太坏了，他怕我再把瓶子盖上了，他把盖子丢这里了。哎呦，我还不好捡。还好我的胳膊够长，这货的智商实在是太高了，你们就看一下这个距离了。好在我捡到了，我是趴在这个杆子上面，然后一个胳膊伸在那里捡到的。看来下次这个瓶盖我得捏好。还想吃吗？来，给你吃一点。这会儿雨下大了，它们的羽毛都淋湿了啊！吃一点，我也不陪你们玩了。等一下给我一定落汤鸡了啊！都围过来了，就这个老大太聪明了啊！他怕我盖盖子，直接把盖子拿着给我丢了。轮流着过来吃。来，上来。啊，给你吃，下次可别丢我盖子的。哎呦，好在丢的不是很远，要是给我丢到别的地方去了，
我这个祖传的瓶子估计就要报废了。这个瓶盖已经用了好几代了。以前开饭，他就是喜欢这个瓶子，吃着这个瓶子长大的。这一群家伙也是吃着这个瓶子长大的。你给我丢了，我就找不到这样的盖子了。哎呦，这两个家伙在打架，狂追。我感觉我的身上已经淋湿了，他们在上面狂追，那个雨越下越大。不跟你们玩了，你们在上面闹得这么大动静，我就在下面淋雨。你们自己在这玩吧，啊，我不奉陪了。给小鸟们做点蛋小米。咱们上次救下的那4只小鸟，养了10天，已经长这么大了。正是学飞的时候，放它们出去玩一会儿。这一片草丛都成了它们的乐园了，飞得到处都是。这个落地上来了，给它捡起来，去吧，一会儿就干了。弄点喂它们。好像有2只飞到下面玉米地去了。在哪儿叫的？过来，过来，这儿，看到它了。过来。刚学飞，它这个飞行能力还很菜，到处乱飞。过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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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，嘿，调皮，非要让我抓是吧？哦，你这个家伙，过来，过来。算了，我不管你了。这上面还有1只，不听话就让它在外面。在哪儿叫的？只听到声音，我没有看到。过来，就在这一片儿。过来，过来，过来，过来！哦，在地上。我说看了半天，怎么没看到？过来，来，来，走吧，等不及要吃了，往我手上扑。先给这2个家伙喂饱。有1只还在花坛上面转来转去。这2个比较聪明，看到你拿吃的，就飞到手上来了。还有一个不听话的，我们这会儿不管它。来，到你了，都转了半天了。再来一点。来，不要了吗？这就吃饱了。这3只比较乖，吃饱了它们就在门口自己玩。我以为你不回来了，来，嘿，它听到我喂食的声音，自己又往门口飞。哦，还逮不到它，这个白眼狼，看来翅膀还没完全硬。哼，我都打算不要你了，
它就自己鬼鬼祟祟的飞到门口来了。